纳米涂层，只过油不过水。第二点是因为液体的密度，水比油沉，水和杂质都会沉淀在底部。第三点是因为漏斗大小的设计，漏斗设置一个合适的大小，水的张力使它透不过滤网，滤网可以过滤12微米以下的杂质，剩下的基本就都是水分，干净的燃油都会漏下去。老款分离器的滤网因为底座较高，所以加油的时候会有一部分残留，而且上盖是可以打开的，水多了之后就会漏水。新款的4滤网油水分离器完美的解决了这些问题，滤网直接和底部产生接触，加油无残留，而且上盖是密封的，密封性更好，可以拆洗，可以更换。下面连接管子处有螺纹设计，不会轻易的脱落，非常方便，非常实用。这么脏的柴油，你也敢直接加进柴油机里吗？千万别加，咱们可以用上这款双层过滤网油水分离器，把脏油过滤。